好，我们有个祷告。主耶稣，我们感谢你啊，为着整个新人门训，我们从心里面感谢你啊，这样子走过了四个阶段，你让这么多的题目在不同的方面对我们说话，帮助我们。主啊，我们也希望这些信息虽然讲完了，但是你继续对我们说话，直到我们真正被你的话，被你的圣灵所改变。主，我们感谢你，这最后一堂也求你亲自再继续对我们说话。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上一次讲时间的管理，我那天是真的糟透了哈，所以你们还好我没讲，因为我到下午参加长执会，我的声音他们都听不懂了，所有的声音全部掉了。那所以时间的管理，上一次于师母拔刀相助，那我自己听得也很受益哈，我觉得真的是很好，希望大家能够在时间上、金钱上、恩赐上、神所有给我们的恩典上，我们都能够做一个忠心的管家。很多的时候我们对钱财很注重，对时间间就不注重。我说你掉了100块会心疼，掉了100分钟会心疼的人不多哈呀，所以我觉得我们在主人面前都需要知道怎么样好好的来管理。那今天要讲钱财的管理，那并不是因为我知道怎么管理我来讲这个题目哈，而是钱财的管理在圣经上是非常重要的。那圣经上形容钱财不仅是讲到它是无定的钱财很不稳的，然后讲到钱财像老鹰一样会飞走的，所以要来管这个这么不稳的钱财又随时会飞走的钱财，你知道这是远远超过我的经验哈。但是我们一起来主的话上，我们很谦卑的来看因为钱财实在是太重要的一件事情，而且圣经上非常非常多的教导都跟我们的口舌跟钱财发生关系，圣经上几乎最多的教导是这两件事情，所以我们千万不要小看钱财的事情那钱财我在这里一开始就说过，我们对钱财需要有一些正确的认识，而第一个要有的认识就是钱财它只能够成为我们的仆人，不能够成为我们的主人。你们有没有拿到讲义？那怎么都还没打出来呢钱财只能够成为我们的仆人，绝对不能够成为我们的主人它是最好的仆人，他是最可怕的主人。所以我们一定要对钱财，一定要在主人面前要有一个正确的认识哈，绝对不能够让钱财成为我们的主人，要在钱财上要有绝对的自由，在钱财上一定要有自由，不管你钱多钱少，你不要以为钱多的人被钱财捆绑，很多人钱少也被捆绑。那么有的人钱少就说哎呀，我因为钱少所以我很在乎，你钱少被捆绑，钱多更被捆绑。你不相信你试试看，你也没办法试，除非有钱，对吧？所以以前 有一次我听一个老牧师讲哈，他原来在西雅图牧会，他是西雅图有个我听一个牧师讲，他是美国牧师，他在美国他在西雅图一个 mega church 里面服侍哈。他说里面有个弟兄，他从白手起家做生意做起来，他说他在刚刚开始打拼的天下的时候，11奉献是决定做得到的。等到后来钱越赚越多的时候，他就跑来找这个牧师他说我从前1万块要奉献1000块我觉得还容易哈，等到10万块要奉献10000块的时候就不容易，当我现在100万就要奉献10万，他说我越来越难，那更不要说现在企业更大了。他说牧师 这怎么办呢？牧师说这很简单，我陪你祷告。他说神啊，求你现在叫他的收入减少，让他能够恢复11奉献的能力和爱，你要不要这样祷告所以弟兄姊妹，你知道吗？这个很多时候神不是不祝福我们，而是知道这些所谓外面的祝福，当我人不对的时候，它会成为我们的伤害的。所以为什么我们要把被改变的生活放在最后？很多的时候一般的教会我们在讲生活的教导在讲真道造就，我们都会先讲生活上的问题，时间怎么用，钱怎么用，孩子怎么管夫妻怎么过生活。但是弟兄姊妹，我们为什么这次门徒训练我们把次序整个倒过来先讲我们要需要有被改变的关系，被改变的生命。如果我们跟神的关系
还是那么陌生，那么不真实。如果我们自己这个人的生命没有被改变，没有长大成熟，没有被主洁净的话，你就去讲生活是没有用的，大家只是当道理听。讲不要爱世界，听完了出去世界一样辖制我们。讲要胜过罪，出了门马上就掉到罪里面去。所以弟兄姊妹，我们今天要面对的永远是我们生命的问题，我们跟神的问题啊，这是整个 ND 哈。所以要结束的，说老实话我也蛮舍不得的，然后里面的感觉很矛盾。那一方面呢， 我非常非常的感恩，因为在各地都听到很多的圣徒，我们根本不知道的不认识的、在世界各地的很多人跟着我们同步的在上课在学习。那很多的教会他们学习的比我们还认真、他们做功课，他们彼此督促，所以 我听到我很感谢神。那另外一方面我自己也觉得非常的亏欠神啊、因为我觉得我实在 没把它讲得很好，所以我也很希望将来有机会、说不定会有第二轮哈。那虽然题目可能都还是类似的，但是我希望我能够继续的进步，而且我也希望我们的学习能够更深入，能够更真实哈。那今天要讲这个钱财的管理，我们先读一下今天背诵的经文，马太福音第六章十九节到二十一节，他说不要为自己积攒财宝在地上，地上有虫子咬能锈坏，也有贼挖窟窿来偷，只要积攒财宝在天上，天上没有虫子咬，不能锈坏，也没有贼挖窟窿来偷。因为你的财宝在哪里，你的心也在哪里。然后你会说，哎呀，现在都是 digital money 哈，都是数字钱，不会有虫咬的啦，也不会锈。那我想你不会这样去读圣经的哈。那这节圣经就是告诉我们，地上是没有真正的安全啊，没有一样是可靠的。特别等一下我们读到后面的时候，圣经上说到钱财是一个无定的钱财，非常 unstable， 它不稳的，而且它像长着翅膀，像老鹰一样，它说飞就飞，它说走就走啊，我们看到太多了。所以弟兄姊妹，我们今天对钱财的态度啊，在神的面前我说过第一件事情，我们要知道钱财必须是我们的仆人，而不能够成为我们的主人啊，然后要在钱财上要有自由，不受他的捆绑与辖制。那你说，那我怎么知道有没有捆绑？你们觉得自己被钱财有捆绑？算了，我不要这样问哈。那觉得钱财不捆绑你们的，请举手。是因为都是没有钱的人举手。你要知道你有没有捆绑，有没有自由。第一件最简单的事情就是在奉献上，真的啊！我等一下我会讲到的。好，这神对付我的时候，我自己原来从小的时候是很爱钱的啊。那个小的时候还偷过钱，被爸爸打啊。那个，因为家里面太穷了，穷到一个地步，我觉得那种生活，现在回想起来，这次去海地就觉得我小的时候也差不了太多哈。那个生活真的太苦了。然后呢，这个在同学面前好面子啊，那个就想耍老大，那又没有钱啊，所以有时候这个撒谎，那这个从小真的是很糟糕。那慢慢大了以后，那个神也在对付钱财到我身上到底有没有力量。所以很多的时候，有的时候自己突然有一笔奖金，有一笔这个换工作的时候累积的这个没有用的假期，拿了一笔钱，那时候家里其实很辛苦，很需要钱的。结果神就来试我，神一要就是全要啊，还不是要 10% 啊，不是要10%。然后我那时候跟神讨价还价，我才发现原来钱在我身上有力量，舍不得。那你会说，这个是前十一就好了嘛，那个神也不会那么残忍，不会要那么多。但是我现在回想，我都觉得那一次的经历对我是一个很大的释放。我就发现要在钱财上自由，就是主如果要，主你就拿去，你给我感谢主，你还让我留着，那我就用忠心的管家持守着，但是你要的话我愿意给你。弟兄姊妹，你就发现很多时候我们做不到，特别很多人都来问我们说，哎呀，十一奉献是税前呢还是税后啊？那会问这些问题的时候啊，我基本上都不需要回答，那不需要去跟神算这个。什么叫管家？就是所有都是从神来的，神要那你就拿去，神留给我，我就是感谢的接受，这个叫做在钱财上自由。所以今天神给我有足够的力量，让我能够去买稍微好一点东西，品质好一点的东西，我感谢神。但是神如果不让我买，那我也可以过日子。我这个叫做捆绑。什么叫做捆绑？就是你不自由，你非得那么做，你非得这么花，
你非得这样子把这个钱握在手中，这个叫做不自由。但是并不代表说神永远都是要把我们全部拿走啊。其实千山的羊，万山的，那都是神的，万有都是神的。等一下我们有一节经文讲到，万有都是神的啊。保罗甚至说，这万有也全是为着你们的。所以神要给我们很容易的哈。罗马书8:32甚至说，神既不爱惜他的爱子，为我们白白舍了，为我们舍了，岂不把万物，连同他自己一同白白的赐给我们？所以我们不要去担心自己会饿死哈。我还很少听到基督徒饿死的，对不对？啊，那个，神绝对不会让我们穷到一个地步活不下去，没有东西吃，没有东西穿，啊，那么钱生活的需要是绝对够用的，但是神喜欢我们在钱财上是一个自由的人，而且能够在钱财上成为一个神可以祝福我们，可以把他的钱财托付给我们的人。好，底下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第二个哈，就是财宝在哪里，我们的心就会在哪里。同样的，我们的心在哪里，我们的财宝也会在哪里。我们的财宝在哪里，心就在哪里，这是主耶稣说的哈。啊，你整个的心都挂着那件事情，因为你的心如果只是我们的心如果只是在地上的财宝增加啊，为了更赚更多的钱，你发现你整个的心怀意念用力都花在这些事情上，因为财宝在那，你整个的心就会被抓住，这是事实。但是后面的那一句呢，是我加的哈，啊，就是我们的心在哪里，财宝也会去哪里。当你真正爱主的时候，你就觉得奉献不难。这个不要提起这个这个好汉不提当年勇，对不对？你们当初追太太的时候，花钱会心疼吗？不会，为什么结了婚就心疼呢？当时追的时候，整个心在那边，对不对啊？花什么钱都值得啊！自己可以两顿饭不吃，大肿脸充胖子，买一把玫瑰花送给他啊！当时送，不要讲送花了，送花太肤浅了。你会发现，你真正爱一个人，你真正爱一件事，你真正对哪一件事情有负担，你肯花钱。像有的弟兄，他很喜欢，他当 handyman。啊，他可能吃得很简单，穿得很简单，但是他喜欢买 power tool 啊，喜欢买很多很好的工具，因为他的心在那里，他的钱就去了。有的人对宣教很有负担，所以他的奉献很喜欢转到宣教，因为他觉得纪念宣教士的需要，纪念这个，纪念那个。那有的人的这个负担是为了去救济贫啊，所以每一个人的心在哪里，他的财宝就愿意去哪里。所以当你的心不在神身上的时候，你会发现我们的钱不愿意到神家来。当我们的心在神家的时候，在主身上的时候，奉献是很自然的事情，啊，甚至常常都会觉得说，哎呀，巴不得我还有多有一点能力，可以做得更多，啊，所以这是财宝显明我们的心，啊，怎么用财宝显明我们这个人是怎样的人？那第三件事情，圣经上告诉我们不要爱世界，因为马门是跟神为敌的啊。那这几节经文都很可怕的啊。原谅我这么用，因为他讲得很重。马太福音6:24说到，一个人不能侍奉两个主，不是重这个轻那个，就是二这个啊。那个第二个，雅各书4:4-5，他说以世俗为友的，就是与神为敌。那我弄点点点，接下去的那节话其实更重的。他说，因此，凡是想要以世俗为友的，还不要说你真正已经跟世俗为友，你只要想跟世俗为友的，就是跟神为敌。你就晓得这件事情在神的眼中是多么重要的事情。你不要说，哎呀，我想去混帮派啊！你混的帮派是很严重，连你想要去混帮派，在神的眼中都很严重，对不对呀？你不要说我想吸毒，你真的吸毒很严重，你想要吸毒也都是严重的事情。那在这里这节的经文就是这个，不要说你已经跟世俗为友了，连我们想要跟世俗为友，都是与神为敌。那今天如果撇开上一句话的话，我们说在座有谁想跟神为敌？我想没有人敢说的。你就算有贼心，没有贼胆，你不敢说我是 against God， 谁敢讲这句话？但是圣经上却讲得这么清楚，以世俗为友，就是爱世界，甚至想跟世俗为友，羡慕有钱，羡慕发达，羡慕住，神说这些事情
都会把我们带到跟神为敌。所以你要晓得，其实是很不容易的事情哈。那神命令的总归就是爱，神这么说是为了保护我们啊。那底下就讲到更清楚了，他说人若爱世界啊，他说不要爱世界和世界上的事，人若爱世界，爱父的心就不在他里面了。这是一个事实。什么时候爱世界，你就发现爱父的心渐渐冷淡，到最后不在我们里面。所以很多人开始跑得很好，为什么后来垮掉？因为在钱财上太发达。我曾经知道一个人，他晓得，不是他年轻的时候很想服侍主，但是有一天他不知道从哪里看到的，还是别人给他的观念，他想说我将来服侍主，我不要累着教会哈，所以我要赚够钱，然后很自由的出来。所以原来他很有心出来的那些想鼓励他出来的那些比他大一点的弟兄，年长的弟兄就问他说你怎么不出来？他说等我赚了200万以后，我一定出来。他现在赚了2000万都不止，已经不知道到哪里去了，根本不来聚会。所以你不要以为我们能够保守自己爱主，当我们爱世界的时候，爱心渐渐冷淡，而且爱父的心就不在我们里面。那这是属灵的事实，所以要很小心。好，那特别像黎弟兄，他提醒我们，我们不要爱世界，是因为这世界的王杀了我们的主，我们怎么可能认贼为父？怎么可能去爱他？虽然他用最好的东西给我们，但是我们都不要。这是世界不配有的一般人，他们可以活得贫穷，但是活得尊贵；他们可以看起来外面什么都有，其实他什么都有，什么都没有。那个这是保罗说的，看起来是贫穷的，却是富足的；看起来似乎一无所有，却是样样都有。我外面上什么都没有，可是我里面什么都有。我外面看起来贫穷没什么，我里面尊贵的不得了。在神的面前，我是至高神的王子，尊贵的王子。这是神要我们活的，在世界却不属于这个世界。那这是在钱财上我们需要有的态度和度量啊，不是和眼光。第四个，所有神的儿女们都应该过信心的生活。刚才我说过了，不光万有是主的啊，而且又全是我们的。保罗在提摩太前书劝我们，他说：“你要嘱咐那些今世富足的人，不要自高，也不要依靠无定的钱财。”英文叫做 uncertain riches， 那是不可靠的。只要依靠那厚赐百物给我们享受的神，那神也不会亏待我们，神愿意多多的赐给我们。但是当你很富足的时候，你千万不可以骄傲。如果神给你恩典，给你怜悯，让你开了一流的跑车，哈，这个原谅我这么说，让你住的房子也比较好，你就不要去看不起人家那些开烂车的人，这个叫做骄傲。我们心里面永远是要带着感恩的心，神让我富足，我也感恩；神让我可以过稍微好一点的日子，我感恩。但是我绝对不能轻看那些贫困的人，啊，神不喜欢我们这样子。而且讲到这都是无定的钱财。箴言23章第5节，他说：“你岂要定睛在虚无的钱财吗？”它不光是无定的，而且它是虚无的。他说：“因为钱财并长翅膀，如鹰向天飞去。”好，所以如果你是要依靠它过生活的话，如果神爱我们，会让它飞走的。但是如果我们心里面不是依靠钱财，我们是神忠心的管家，神甚至可以放心把更多交给我们。因为神在乎的是我们这个人向着他的心，神在乎的是我们向着他的爱，神在乎的是我们能够得到天上的基业，那永恒的基业，不能朽坏，不能衰残，不能玷污，为我们永远存留在天上的基业。所以我们不是讲风凉话哈，大家要知道自己要积蓄财宝在天上，每一个人在天上都有一个 account。不是叫你退休的账户，是你死了以后的账户。地上的账户你死了都归给别人，咱们基督徒天上的账户是你死了以后开始去享受，今天开始存。所以地上就有这么短的时间啊，顶多100年嘛就过去了。但是在神面前，我们是不是富足的人？
我不是说为了在天上，你们天上的富足，你不要想成是，哎呀，又是豪宅哈，又是 Benz，天上没有这些东西哈。这你是那个天上的富足是永恒的，是生命的，是圣灵里的，是荣耀里的啊。那个不一样的，那一看到那个，你真的就能够轻看今生的东西。我没有要讲得很超然，地上的钱真的很吸引人啊。所以为什么？这个向前看啊，有钱能使鬼推磨啊，这个对不对啊？这个钱财的力量是很大的啊，所以很多人都说啊，你们不爱钱很好哈啊，甚至上次有一个牧师来我们中间讲说，贪财既然是万恶之根哈，叫人那么愁苦，那要苦我一个人苦好了，你们把钱都给我，人还是开很多的玩笑，对不对？那希望有钱。那台湾还有一本书是吧，穷的只剩下钱。好，那是真的很穷的人。好，然后所有神的儿女们都应该过信心的生活，所以不要以为只有传道人要过信心的生活。当我们失业的时候，当我们还贫困的时候，当我们里面觉得有缺乏的时候，不要怕，学习相信天上的飞鸟不种不收，天父都养活它；地上的百合不种不收，今天还在，明天就丢到火里烧了。神给他的装饰比所罗门的荣华还要荣华，何况我们这些是神所爱的，啊，神有更好的要给我们，啊，那这是我们都是在钱财上需要有的一个态度，因为今天这个世代的潮流几乎都是向前看，因为钱多了好办事儿，啊，钱多了安心，钱多了享受，钱多了快乐，啊，你就算不拿去花，看到那个数字又多了一个零，你也很快乐，啊，那我们多零都是在小数点后面一直加就是了哈，啊，你多一个零就多10倍，那谁不希望呢？啊，对不对？那谁都希望钱多，特别自己如果又有孩子，那希望是为他预备教育费啦，为他预备这个，希望孩子过得好了。那弟兄姊妹，我们有一大堆、一大堆、一大堆的想法、世界的观念啊，这个仇敌的诱惑，都让我们想要去赚钱、赚钱、赚钱，那这些东西我们要懂得会刹车。我碰到过好几个生意人，当他们在做生意的时候，当他们在往前的时候，我常常都是提醒一件事情，我说神不是不愿意。我们富足哈，但是我们一定要懂得刹车。该刹车就刹车，这叫做自由。该慢就慢，该停就停，该放就放。很多人就是一直走下去，停不下来，全部完蛋。然后我自己以前在上班的时候，我有一个同事，他有一次跟我聊天哈，他说他的岳父在旧金山白手起家，很辛苦的从餐馆打工，自己打工开始，到最后自己有钱了，买下一栋餐馆。认真经营，全力投进去，越做越好。开的第二家，开的第三家，开的第四家，他在旧金山开了4个餐馆。有一次，在他非常疲倦、很累的时候，他难得给自己放假，他跑到 Reno 去度假去了哈。他和 Reno 去度假，然后那天在赌场上，他想 relax 一下，这个下去玩一下。没想到那天一玩，他赢那么多钱。他想说："哎呀，这个钱怎么这么好赚？我的以前洗盘子这么啊，天天那么辛苦的赚钱，赚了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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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里一玩就有这么多。"所以你就晓得底下的故事了。他成为赌场的常客，他永远认为说："我不会这么倒霉，总是有翻回来的时候。"过不久，第一家店卖掉；过不久，第二家免贷；过不久，所有的全部卖掉，就一贫如洗。他说他亲眼看见他的岳父怎么样子起来，怎么样子下去。弟兄姊妹，这就是人啊！所以底下讲到这个要成为一个对的人，存着对的态度比什么都重要。今天的重点不在于钱多钱少，今天的重点不在于说你能不能开那个车，你能不能住这个房子，你能不能成为有钱人，这都不是关键的问题。关键的问题是我们是怎样的人，我们是存着怎样的态度对待钱财。因为我们怎么样对待钱财，另外一面来说，就是我们怎么样对待神啊。因为神跟马门是对头，是彼此为敌的。爱世界、爱父的心就不在我们里面。爱钱财就是在侍奉钱财、侍奉马门，这是主耶稣的话，这不是我们的话啊。所以弟兄姊妹，我们都需要在这些事情上谦卑哈，我们都可能掉到钱财的迷惑里面，因为这是人铸造人的本性，谁不想享受，谁不想舒服？我也很想享受啊，我也很想舒服啊。
我也可能被钱财捆绑得很厉害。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很谦卑，在主的面前哈。所以，这是圣经的教导，我们都要小心。所以，圣经上第一件事情，我们该有的态度就是绝对不可以贪心。有衣有食就要知足啊！圣经上这一段的圣经，我们很重要，我们一起来读好不好？啊，提摩太前书第六章8到10节，只要有衣有食，就当知足。但那些想要发财的人，就陷在迷惑里，落在网罗和许多无知有害的私欲里。贪财是万恶之根，有人贪恋钱财，就被引诱离了真道，用许多愁苦把自己刺透了。啊，这一节圣经是圣经上少有的这么严肃的 warning。一个警告，这是圣经上少有的一句重话。这么重的话，他说贪财是万恶之根，所有的恶从这里出来的。所以你千万不要以为说我们爱钱这是理所当然的事情哈，那这是万恶之根，而且也是呢所有愁苦很重要的原因。而且你特别注意到保罗在这里用的几个字哈，想要发财的人就陷在迷惑。掉到迷惑里去。第二个，落在网罗。第三个，落在许多无知有害的私欲里。第四个，沉在败坏和灭亡中，都是让你掉下去。原来以为我没问题，没问题，没问题，从来没有人会故意跳到陷阱里去的，都是不知道那是陷阱，然后掉下去，对不对？那不要你要去捕野兽。你一定要在上面盖的草，让他看不出来是一个陷阱。所以当他走过来的时候，他掉进去。那今天仇敌在我们身上的 snares 就是这个样子，他外面弄得好好的，没事没事没事。可是当我们走进去的时候，你就发现我掉入，我落入，我陷入。这些东西呢，就像这个愁苦把自己给刺透了。所以你看到我刚才说的同事的岳父。你可以想象他原来一路白手起家，逐渐成功，逐渐这样，在世界上的人眼中是一个很上进的人。他自己活得也很踏实，很认真。可是就在他去了一个地方，做了一些事，改变了他的心态的时候，他整个人生有一个 turnaround，他就掉进去了。掉进去以后，就被许多的愁苦给刺透了。弟兄姊妹，今天在这个地上最影响我们这些人的钱财、色情、名利，都是圣经上一再告诫要保护我们的事情。我们可以说不管这些事情，忽略神的要求啊，这个抗拒神的这个感动，我们可以继续的往前去。那就像圣经上说，在巴兰的错谬里直奔，直到有一天掉到陷阱里面，直到有一天愁苦网罗。仇敌的工作，神的审判临到我们的身上，所以在钱财上其实要很小心。他可以是很好的仆人，等一下我们要看到哈，但是他可以是很可怕，甚至是最可怕的主人，他在辖制，叫我们受苦。当我们在财上是贪的时候，我们就会在很多的事情上就贪。所以他在这里为什么说他会落，不仅叫你落入在迷惑网罗，他说也会让你落在许多无知有害的私欲里，你就有很多原来自己不知道的 desire 那种欲望在里面被挑活起来，这是你从前不知道的。哎呀，我不知道我这么爱钱，就跟我朋友的岳父一样，他原来不知道赌是这么有吸引力的人，直到他有一天掉下去。第二个，要懂得知足感恩啊，不要跟人攀比，存着感恩的心过简朴的生活啊，这是圣经的教导，要很感恩，凡事谢恩，然后知足啊，要学习谢谢主。过信心的生活，过感恩的生活，过知足常乐的生活，不要去跟别人攀比哈。有些东西越简单越好。这是蒙福啊，这是第二个啊。那今天这个东西，我这样一个点就讲过去了。你想想看，我们多少人啊？你们不需要举手了哈。你自己里面觉得会跟别人攀比，你自己在心里面举个手，会不会？会的。哦，为什么他的儿子那样子？我的儿子是这个样子，那钱财上也是一样。我们教会刚开工的时候，93年，
有一个胖胖壮壮的弟兄，很可爱哈。我想培明应该都还记得他。后来结婚了，搬走了。那我们隔了两三年，有一天碰到他，我们就问他：“你还好吗？”他就摇头。那从前那么喜乐、那么爱主的一个单身的弟兄哈，那么结了婚以后过得这么苦哈。那 我没有要吓唬你们了哈。我们就问他说是怎么了？他说因为我的太太太喜欢拿我跟别人比较。他说他什么都拿我跟别人比较。你为什么这么胖？你为什么没有他帅？他说更糟糕的是，我花了那么多钱买了一辆这个新车，开一个小汉达，你看着我的同学都已经开 Benz 了。他说所有东西他都要去比。他不能知足，他说我实在受不了。他说我没有一件事情在他的面前好像他会满意的，他都要去拿我跟别人比。弟兄姊妹，活在这样子的阴影底下真的很痛苦，你自己痛苦，叫旁边的人也痛苦，对不对？为什么别人孩子上常春藤，你看看你才 UCLA 而已。不要笑了，我在眷村里面有一个孩子，有一天被他妈妈打的，这个眷村都听到了，因为。模拟考试，台湾有综合考试之前的模拟考试，满分大概是600分，他的儿子只有一科拿了95分，被他打的全村都听得到。何必嘛？对不对？何必呢？弟兄姊妹，我们为什么要这样去比呢？快快乐乐的，带着感恩的心，我外面可以看起来贫穷，好像一无所有，可是我里面却样样都有。我是富足的，因为在基督里我是富足的，我不是钱财的奴隶。我能够在这里享受主，说主有你够了。那神如果让我丰富，我感谢神。我也不是带着被捆绑的心在这里过生活。我知道怎么样处丰富，知道怎么样处贫穷。我可以去住最好的旅馆。你把我现在放到这个草这个呃这个这个茅舍里面，睡在草席上，睡在地上，这是我们在中国常过的生活。我可以过，在家里面抽水马桶，到那边去跟猪一起大便。可以哈，弟兄姊妹，我们要学习自由，这个人不受捆绑。第三个，施比受更为有福啊，这是保罗在《使徒行传》20章讲的，要纪念主耶稣所说的话，施比受更为有福。虽然在四福音里面你找不到这句话啊，但是保罗引用，那我们相信主耶稣就是这样说，施比受更为有福。那么特别在路加福音第6章38节，他说你们要给人，就必有给你们的。那第一个是讲到的给，是指我们给别人；第二个就必有给你们的，是神给我们，哪一个划算呢？哎，你们怎么搞的？都还没有那个小女孩聪明哈。那个小女孩到一个叔叔家里面，叔叔拿了一袋糖给她，说：“来，自己抓着吃。”她都不肯抓，她说：“你为什么不抓？”她说：“你帮我拿。”你就晓得为什么了哈。她说：“因为叔叔的手大嘛，我手这么小。那叔叔一抓是一大把，我抓那么3、5个，对不对啊？然后这个是聪明哈。那圣经上告诉我们，神怎么给我们，就是你给人就有给你的。”那谁给的多？所以我们以为说我要给出去，好像是损失。其实，在神的眼中，每一次我们给，神有更大的祝福要给我们。那你不要说好啊，那我来试试看神握不握可啊，弟兄姊妹，这也是功利主义，对不对哈？那还是为了自己。你就是相信主这么说，我就这么做。就算主没有在钱财上多给我们，主决定在各方面，在不同的方面大大的祝福我们，因为这是神的话。施比受更为有福。那今天很多人只能得不能给，而当他给的时候，他是用施舍的心态，这都不是神喜欢的，是要欢欢喜喜带着感恩的心给，绝对没有施舍的心态。施比受更为有福，所以说你们要给人，就必有给你们的。而且神给我们的时候，是用十足的升斗，连摇带按，上尖下流的倒在你们怀里。因为你们用什么量器量给人，也必用什么量器量给你们。你知道这个神给的就是很不一样，好像圣经上描写的，我们在台湾来都讲生动，你们国内来叫很形象是吧？
就是非常生动哈，然后他给的时候是那个升斗是十足的，不是缩水的哈，讲说是3公升的舀米的，但是实际上只有2.8公升，不是的，它是十足的升斗，而且当他给的时候上尖下流，就是你明明只要买一桶3公升，他给你倒的满的都尖了啊。都流往下流了，上尖下流。一般人卖米就是唰切平就给你了，对不对？然后神给是上尖下流，然后连舀带按。那我们每一次倒奶粉啊，倒什么，倒麦片，倒桶子里面啊，看起来满了，舀舀舀舀，它就下去了，对不对？那这就是圣经上神给的啊，就是要扎扎实实的啊，这个多到你超过你所求所想的，超过我们配得的。啊，这是神，这是神的态度。Try me，圣经上居然神在马大基书说：“你们试试看我。”Try me，不是试探神，你可以试我。你把你当纳的和当现的放在我的库中，你看看我赐不赐福你。弟兄姊妹，这都是神的话。好，所以施比受更为有福啊。所以要小气，千万不要小气到神的身上啊。我以前从小就跟我们的孩子讲：“你们将来大了要懂得孝顺爸爸妈妈，啊，你们小气不要小气到爸爸妈妈的头上来，对不对？啊，你小气到我们身上，我们将来所有的钱一毛钱都不留给你们。所以你看，很多这些大企业啊，Bill Gates 或什么，他们根本只留下一点点给自己的孩子，不要他们养成这样子的习惯。”哦，让他们这个要真诚，要很真实，很殷勤，很上进的活在这个时代，不要去依靠这些东西。钱是我老子赚的，你干嘛要心里面要想，对不对？所以你要学习给，你要学习舍得啊，小气小气到爸爸妈妈身上会让爸爸妈妈难过。今天倒不是金钱的交易原则，而是父母亲就会想说你怎么会这样子呢？啊，你跟小孩子要个糖不要。那你会想更给他吗？不会的，你会想改他这个习惯，对不对？跟孩子要糖，他就马上就塞到你嘴巴，你心里面不仅仅会更多给他糖，你心里面甜蜜得不得了。啊，这个叫做爱里的关系跟交流。所以当神跟我们要的时候，你不要以为说是教会来要钱。今天是神家如果有需要。这是我们一定要跟神连上关系，所以底下我们讲到奉献的时候，我们讲到不仅仅要甘心、要尽心，而且要凭着信心啊，就是我们一定要在主面前过稳定又灵活的奉献生活。我先讲稳定啊，就是11是你咬紧牙关都得做的事情。你说我现在穷到连房租都付不出来，你就是凭着信心说主，当纳的十分之一就是你的。我宁可搬到更穷的地方，更差的环境里面。我房租付不出来没关系，但是我的十一不能少。这是把神放在首位。当我们这样子尊重神的时候，你要知道神非常非常祝福我们。马拉基书第三章，我想我们也需要看一下哈，第三章第八节。马拉基书第三章第八、第九节，人岂可夺取神之物呢？你们竟夺取了我的供物，你们却说我们在何事上夺取你的供物呢？就是你们在当纳的十分之一和当献的供物上，因为你们通国的人都夺取我的供物，咒诅就临到你们身上。万军之耶和华说：“你们要将当纳的十分之一全然收入仓库，使我的家有粮。”以此试试我，是否为你们敞开天上的窗户，倾覆于你们，甚至无处可容。那弟兄姊妹，这是神说你们居然 rob 我哈，抢我的钱。啊，我想我们没有一个人敢说我抢神的钱啊，再大胆怎么敢抢神的钱？对，所以当神这样子说的时候，百姓们马上就顶嘴：“我们在什么事情上抢过你啊？我从来没有到圣殿去偷东西啊，我从来没有去把金香堂搬回家，我从来没有去偷你奉献包里面的钱啊。”神说：“你在当纳的事情上没有献，你就是 rob 我，因为那是我的，就跟 IRS 一样，你不付税，他会来找你的，他决定来找你的，因为那是你当纳的。”
所以弟兄姊妹，不要以为十一奉献就够了，那是当纳的。这边特别讲到，一个是当纳的，一个是当献的。哪一个国家的国民 不需要付税的？就神国的百姓，十一是我们基本的当纳的，那当献的是我甘心的，在我当纳的之外，我愿意在爱中更多的奉献给神。那这一部分要多少？我说是灵活的，完全在乎你自己跟神之间。所以当我们在买会所的时候，我们最大的一个挑战哈，就是要700万，我们那个时候才100多个人，教会里面家里面奉献的单位不过60个，你想怎么可能面对700万？不可能的事情，那根本天文数字。所以我那时候有一次，我们也很少讲奉献哈，像有的教会买会所的时候，一天到晚都在讲奉献，那我们也讲，但是我们不是天天那样唠叨，我们要讲就讲清楚。所以那次我讲奉献的时候，我就提到三件事情。第一个，决定要甘心，神不喜欢我们被勉强。但是太多人在奉献的事情上都搬这一句话来说哈，啊，圣经上说奉献要献得甘心才蒙悦纳，所以你不要勉强我啊，我十一做不到啊，我一个月5块钱还可以，我很甘心。啊，不是这样的，奉献光甘心不够的。你一定要在主的面前尽心。大诫命讲到尽心尽心尽力尽力爱主你的神，最直接的表达，你在钱财上到底尽不尽心，到多少是尽心，我们没有一个人有标准，所以你不要去要求别人，你也不要拿别人的东西来要求自己。你不要说我为了神家，我把我这个最好的车子卖掉了，现在买了一个小车子，剩下的钱都奉献了，然后你来到教会就开始看别人，你为什么不卖车？你为什么还开这么贵的车？啊，你不要去要求别人，尽不尽心是我个人跟神的关系。真正尽心，那是为了满足神；真正尽心是为了讨神喜悦，这完全我跟神的事情。我不拿别人来要求我，我也不去要求别人，我绝对不去跟别人比较，但是我在乎主你对我的要求到哪里为止。所以等到我们都甘心都尽心，所有剩下不够的钱那是神的事情，我说要凭着信心了。所以约翰一书第五章也说到，我们的心如果不责备我们，就可以向神坦然无惧，凡我们向他所求的就必从他得着。所以当你今天在这里讲到教会需要这么多钱这么多钱，我们相信千山的牛万山的羊都是神的，万有都是神的，神必预备，然后你自己一点都不奉献，神不会给的，神不会听这个祷告的。必须我们都在甘心的里面，在尽心的里面，神儿女们至少绝大部分的弟兄姊妹都在主的面前这么过，剩下的事情我们就凭着信心，神一定预备。所以我们买会所到了最后一天都还差那么多钱，神可以在当天里面给我们预备钱。哎呀，我们多少同工那天经过的时候眼泪都下来，神就是这么信实，到 last minute 最后一分钟神不迟到钱进来，那根本已经超过我们度量，我们还怎么可能那天有80万出来？不可能的。所有弟兄姊妹几乎山穷水尽，但是神可以在最后一天他独行其事，前进的。所以弟兄姊妹，我们在主人面前要学习哈啊，真的要学习。那当纳的十分之一跟当献的，这是我们在主面前。所以我说，为什么说要有稳定？就是十一是一定要有的。那我们当献的，自己愿意在爱中做的，要做多少，那是我们个人跟神随从圣灵的感动，做多少是多少。那有时候神没有叫我们现在一下子这么多出来，我们也为神看守着留着，等到神家有需要的时候再出来，这都是一个忠心管家的心态。好，那我们底下对钱财实际管理的原则，我只能够讲一些很基本的哈，很快就完了。第一个要会分别什么叫需要，什么叫欲望，这两个是不同的。我们的 needs 跟我们的 wants 这两个是不一样啊。那诗篇23篇第一节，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他讲到神是我的 shepherd，I shall not want， 我就不再有别的欲望，有他就够了啊。所以要会分别需要跟欲望。像我们需要喝水，但是不见得都要喝 Coke 嘛。看你们都在笑我了哈，对不对？所以我现在真的学得很乖，人不喝就不喝。好几次坐在飞机上，人家来我就说不要，只要水。于是我说好了，没关系，让你喝了。就是 I'm free。
那个需要跟欲望不一样，对不对？啊，你穿衣服为什么非得名牌呢？而且名牌减价你还不买，你要非要买那个最贵的那种，已经要退下去的，你还觉得不够，一定要买最贵的，啊，一个皮带非要200块美金，为什么？你虽然也不需要穷到弄绳子绑肚子，但是你也不需要，你也不需要需要非要一个什么名牌，要挂一个什么 logo 才行。我说有一次我跟于师母去这个那个叫什么 Valley Fair，我们停车那天停到那个 Nordstrom 后面，好，所以我就从那里穿过去，我们要去买个东西，然后经过 Nordstrom 的那个男生部门啊，一个很漂亮的衬衫，catch my eyes 哈，啊，是蛮漂亮的，我就想走过去看看多少钱。一看，一个衬衫200块美金，哈，我放了我就转头就走哈。然后我身上的衬衫其实跟它很像，是在中国买的，30块人民币。我就跟于师母讲，我说别人看我穿这个就以为我穿那个，因为贵不贵在乎气质，不在乎真正的。啊，笑话，不在乎品质，对不对啊？啊，在乎我们的气质。所以我那么便宜的衣服穿在我身上，如同200块美金的衣服啊！不要去羡慕这些外面的东西，真的哈，好不好？啊，那个 needs 跟 wants 是不一样的，欲望跟需要是不一样的。好，神决定供应我们的需要，但是神不喜欢我们放纵私欲。特别是为自己的私啊，这个叫做自私。第二个，要学会顺服圣灵，要让基督的平安在心里做主。所以，该做什么，该买什么，该怎么过日子，我们个人有自己的主啊。那我决定，我们决定不会去干涉哈，除非真的太离谱了。但是，我们个人在主的面前要学习，让基督的平安做主，要让恩高在凡事上教导我们。有些钱不该花的就不花。有些钱，有时候有一些东西真的去买了，后来里面不安，顺服主回去退掉了，因为没有必要非要买，真的啊。那有的时候主给我们一些东西，我们也带着感恩的心接受，好呢啊，因为有一些东西它可能比另外一个东西稍微贵一点，但是一分钱一分货，它的品质可以 last longer。那我也在平安中，主不责备，那我们就去买。对不对啊？你不一定一定要去买那些什么山寨版的手机啊，不是一定啊，这个就是不该买了 啊。那如果这个东西是稍微它性质好一点，可以帮助我很多事情，省很多时间，那你该买就买。但是我不是为了追求时髦，不是为了追求啊这个时尚啊。第三个要做忠心管家啊，要有管家的心态向主负责啊。约伯就是这样子。赏赐的是耶和华，收取的也是耶和华。他说：“我赤身出于母胎，也必赤身归回。赏赐的是他，收取的是他。耶和华的名永远是应当称颂的。这是他对钱财的态度。所以神给他那么多牛羊，一天之间全部没有了，他还是不埋怨神，他可以这个称颂耶和华。所以后来神加倍的给他啊。年底我们要讲约伯记哈，你们可以有空来参加的听。那么，所以我们的恩赐、时间、金钱、力量，啊，我们的这个孩子，所有神给我们的，都要用管家的心态哈。第四个啊，非常重要，成为神施恩和行神迹的管道。所以钱交到我们手中，如果他是我们的仆人的话，你要知道神。当然可以借着他祝福我们，让我们的生活各方面都很够用舒适啊。但是呢，钱财在我们手中，如果真的是一个忠心的仆人，你发现可以成为神施行祝福和施行神迹的管道。不要讲以前早几十年的传道人，他们都很辛苦哈，常常家里面米缸都没有了，凭信心祷告。那我就碰到一个仆人来我们教会传福音，他说他那天早上全家的粮食都没有了，他就跪在主人面前祷告，他就仰望天上的父来供应他。他说他祷告到一半的时候，突然听到院子砰一声哈，他继续祷告，完了以后他出去看，有人隔着他的篱笆丢了一大袋米到他家的院子。你会说光米怎么够？那是现代的人，那个时候我们只要有米就已经很高兴了啊！我小的时候好几次，白米饭加一点酱油，2滴香油，我可以吃2、3碗，那就够了。
小的时候真的曾经穷过的哈，所以那个时候有一袋米，他们对传道人跟那个时候几这个两三顿都绝粮的，他们充满了感恩啊，他就觉得跪在主的面前，主听祷告，神行神迹啊。那有一次，神也是感动我们。我们那是很难得一笔钱，我刚刚跟你说了，神说100%都要。我刚开始跟神讨价还价，后来神跟我说要为什么用的时候，哎呀，我马上在主面前认罪。我觉得主，我巴不得我有更多的钱。那时候神叫我把钱心中放了几个传道人，那时候我还带着职业，有的在外地的，在别州的，在中国，在台湾的。神让我把钱照着祷告，神给我的平安，不同的钱寄给他们，全部寄出去。结果后来就听到他们的见证，哈，因为这是不得已寄出去的，只好让他们收到了。他们说这个月的房租正好寄不出来，完全付不出来。他说我的房租需要这个多少钱？他说那天你的支票来就是那个钱，让我遇见了神。弟兄姊妹，这是神迹。教员的牧师，我曾经讲过的，他太太最想吃的三样东西啊，白菜、白饭、白斩鸡。神借着一个那么穷啊，餐馆都经营不下去的弟兄，带着这三样东西来跟他们道歉，他根本不知道他们想要吃这个，再三亏欠说没有补品。等到他走了以后，教牧师他们打开来就是这三样东西。白菜、白饭、白斩鸡，哎呀，他们夫妻眼泪都下来了，觉得不是想吃的吃到了，而是遇见了神那个体恤的爱，遇见了神是听祷告的神，那个让他们感动，让那个那么疲倦受苦在那里开心脏的这个教师母开心脏啊，他们夫妻在那么孤单的环境里面，他们经历了神的安慰，经历了神的供应。弟兄姊妹，要学习让主自由。你不要管这个钱出去，他知不知道是我给的，但是他知道是神来的，而且很多的时候，神真的就是行神迹，成为祝福的管道哈。所以我们当初在买会所的时候，那个时候最早在买 Orange Avenue，对不起，我3分钟试着结束。那时候要买 Orange Avenue，我们全教会只有40多个人，大概50个人，要60万美金。不可能，我们那时候也根本不可能有这个钱。好，那是1991年，啊，跟现在更久以前了。但那个时候我们在祷告的时候，那天里面都有一个感动，就算这60万美金能够救一个人得救，让他脱离永火的审判，这个钱都值得。所以我们就是带着这样子的新教会奉献，把那个老会所买下来。今天我们买了这个会所，我们真的希望在这里。所有得救的人，都让我们觉得这个钱值得，而不是只是让我们有一个很舒服的地方可以聚会。所以今天下午我们全教会侍奉聚会，我们也希望讲到我们要传福音。你能够叫人得救，这些钱就算不了什么。不然这些钱只是难道只是让我们舒服吗？难道只是让我们的孩子有更好的主日学教室吗？我们从前在那个老会所，很多人不肯来我们教会，就说因为小孩子的房间太小了，甚至地毯不够干净。我们那是钱有限，没有办法，很多人就不来。那我们今天换了这么大、这么好的地方，不是为了我们的享受，不是为了我们的舒服。我们巴不得这个地方是神救恩的福音的出口，这个地方是让人可以遇见神的地方，这个地方人可以在这里得到造就、被建造，能够在神手中有用的地方。这些钱都值得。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我希望我们在神的面前是存着这样子的态度哈，作为一个忠心的管家。当我们在不多的事情上有忠心的时候，神可以把更大的事情托付给我。当我们在现有的钱财里面，我就是忠心，让主居首位，我甘心奉献，我乐意奉献，我以神家的需要，以神家的事为念，神放心把更多的钱交给我。弟兄姊妹，这是真的。就算你外面没有发达。我也知道我这一辈子不会成为大富翁了哈，因为没有机会了嘛。我在东岸看到报纸，人家大家都在讲，这是美国第一次什么10亿美金，对不对？你说你要不要先写好一封信说，钱多少多少是给教会多少多少，然后你去买一个 lottery？ 不需要的，根本就不要去想这些东西。神给多少，我们就在多少，就在我得到的范围内。我来荣耀神，我来成为别人的祝福，我让这件事情钱财在我的手中，成为我经历神，成为我荣耀神，成为我祝福人的一个机会和管道。弟兄姊妹，这就值得。那至于该怎么花，什么的衣服可以穿，什么车可不可以开，都不要去管别人，
这是我们个人跟神的事情，好吗？我们一起学，我们祷告。主啊，我们谢谢你，为着你所有已经给我们的，我们感谢你。为着我们这一生继续可能得到的所谓外在的祝福，主啊，你让他决定不夺去了我们里面的祝福，不夺去了我们和你之间该有的关系。主啊，让我们在小事情上就学习忠心，成为忠心的管家，好让你能够把更大的事、更多的财富能够放心的交在我们中间，好让我们能够为你来行神迹。是的，神家不是量入为出，乃是量出为入。为着神国的需要，我们向你开口，我们向你祷告，让我们个人、让教会都要有属灵的眼光和度量。我们不是成为守财奴、斤斤计较，我们乃是为着神国，我们勇敢的，我们的口、我们的心都是大的。你祝福你的教会，也祝福我们在座所有人的学习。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我刚刚提到一个量入为出跟量出为入，这是黎托森弟兄的教导。我一直都用这句话提醒我们教会的财务同工，碰到需要的时候不要斤斤计较，不要小家气。神伟大的神，为着他，为着神国真正的需要，我们是量出为入。我们有这个需要，向神祷告，神会负责。不是根据我有多少钱多少事，这是神家。